这首词送给每一个支持我的人。我本该在现实努力学习，好好工作，然后碌碌无为地度过残生，承蒙厚爱，因为你的支持，有了片刻的精彩。用了整整四年才走到你们面前，嘴角笑得很甜。你好，我是小志言。用了全力去拼，用了四年光阴。对不起，我没有功勋，只是没忘初心。如果没有你们，我又会是何人？这辈子默默无闻，然后去那人海沉沦。承蒙厚爱有你，陪我输得彻底。乱世多少英雄喜呢，而你却在这里。没有那些荣耀，也少了一些尖叫，但是你没去要，哪儿是陪着我笑。第100首零泪，每一首都心碎，也许我的路不对，那幸好有你陪醉。如果我能辉煌，谁会陪着我狂？写了整整10000行，才换到你在身旁。承蒙厚爱你在，陪我赢到失败，想用这首词还债，却写不出个大概。对不起，让你失望，我没有那么的棒，我和他们不一样，他只是一个原创。陛下江山王位已经写到了岁，写了3年的零泪，却换了一句不配。那年我心比天高，也抬头望了九霄，这一战要断了刀，那不枉白走一遭。留下了一道痕，又有谁会听闻？谁会谁是另类神？那10年后的孤坟。因为我某次失败，你或许已经不在，请别走得那么快，那等我给你还债。你说我生不逢时，却没说自己不值，会不会写得太实？这首送给你们的词，你们都说生不逢时，却没说自己不值。感谢你愿意支持这么一个不怎么优秀的我。承蒙厚爱，谢谢。